第一道，我做梦也没想到豆腐这样做居然比海鲜都好吃。不信，你就接着视频往下看。树上摘的大葱切大大的小片，加盐、鸡精、白糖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淀粉，一勺清水，调匀料汁备用。豆腐一定要用手掰，才是这道葱烧豆腐的关键。如果手机还有电，麻烦用你发财的小手点亮下红心，油热下豆腐煎至3面金黄后，再倒入调好的料汁，咕噜2分钟，再开大火收干汤汁即可。这样做的豆腐葱香浓郁，简单又好吃。第二道，毛豆很多人都喜欢吃，但怎样做才能翠绿不发黄，好吃还下饭呢？其实只需多加这一步。水开加1勺盐和食用油，这才是毛豆翠绿不变色的关键。每天分享做菜小技巧，您可以点赞关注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焯烫3分钟捞出，油热倒入3个鸡蛋液，快速划散炒熟盛出备用。锅留底油放5毛钱瘦肉，翻炒至变色，加蒜末小米辣，一点点老抽，一起炒出香味，倒入毛豆，调味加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，最后放入鸡蛋，大火翻炒1分钟入味即可。鲜嫩下饭，特别好吃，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三道，很多人都不知道辣椒炒肉到底是先炒辣椒还是先炒肉。今天大厨教你正确做法，锅不放油，直接下入辣椒，加少许盐，这样煎的辣椒熟得快，吃起来还会更香。我每天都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点个关注吧。想吃不会做的时候，你还能找得到我。炒变软就可以盛出备用。锅烧热，放入五花肉翻炒，炒出它的水分和香味，放拍蒜干豆豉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一起把它的酱香味充分的激发出来，然后下青椒，加盐、鸡精调味，用大火翻炒入味即可。你要偷偷学会这个菜，都可以去开餐馆了，味道那叫一个绝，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四道，苦瓜别总是炒着吃或者凉拌了，只需打入2个鸡蛋，出锅就是一道好吃又去火的美食，尤其适合在夏季食用。地里刨的苦瓜1分2半，用勺子挖去瓜瓤，这才是苦瓜不苦的关键。碗中打入3个小鸡蛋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却是最大支持。昨天真是太惨了，今天您就点一个吧，辛苦您了。搅匀的蛋液均匀倒入苦瓜里，全程中小火蒸8分钟，蒸熟后改刀切成薄薄的厚片。空碗里放葱花、蒜末、小米辣，淋热油激发出香味，调味加1勺生抽、陈醋，搅拌均匀，淋到苦瓜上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苦瓜酿蛋清热去火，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五道，以后要是想吃孜然鱿鱼，你就像我这样在家做，做法简单麻辣鲜香。首先水开下鱿鱼，加葱姜、料酒，焯水1分钟捞出，油热下姜蒜小米辣炒香，再加1勺香辣酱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美食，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炒出香味后倒入鱿鱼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给它翻炒至入味，再下青红辣椒、洋葱丝，翻炒至断生。有条件的再来一点孜然粉和白芝麻，想吃你也回家试试做吧。第六道，很多人喜欢吃饭店的干锅肥肠，但是在家怎样都做不好。今天分享一个既简单又好吃的做法。没人要的猪大肠冷水下锅，放葱姜、料酒去腥，烧开后打去浮沫，再放点老抽上色，煮20分钟捞出来，再改刀切成大大小小的块，油热下入肥肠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您就点个关注吧，方便下次想吃不会做随时可以找到我。煸炒至表面焦黄盛出备用，另起锅葱姜蒜、干辣椒、1勺豆瓣酱一起炒香，炒出红油，倒入肥肠，调味放鸡精、13香、生抽、蚝油、青红辣椒配色，开大火翻炒入味，最后撒上蒜苗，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即可。这样做的干锅肥肠香辣入味，好吃又下饭。学会了，你又多了一道拿手菜。第7道，这个农家一碗香是我们农村人特别喜欢吃的一道菜，非常好吃又下饭。树上摘的螺丝椒拍一下，再切成小段，6个母鸡蛋下锅，煎至8面金黄备用。另起锅下五花肉，翻炒出牛油，放拍蒜豆豉、小米椒、生抽、老抽、毛油，给它翻炒出香味。我每天都在给大家分享好吃的家常菜，您就给个红心支持鼓励一下吧，辛苦大家了。再把辣椒和煎蛋放进去，加点毛盐和鸡精调味，炒断生炒入味即可，香喷喷的，喜欢就收藏做起来吧。第8道，把大白菜放进锅里蒸一蒸，出锅的瞬间您将得到一份美食。首先准备一个刚成熟的白菜，白菜不要总是炒着吃了，学会这个做法还没上桌就被抢光了。
锅中水开，放入大白菜烫的1分钟，捞出放入冷水过凉，然后沥干水分备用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是他会点赞，果然是低调有内涵的你。肉末中放姜末、葱花，加盐、鸡精、胡椒粉，打入一个刚刚下的鸡蛋，加1勺淀粉，在一起搅拌上劲。把调好的肉馅放在白菜叶上，用你白嫩的双手把肉馅卷起来，像我视频中的样子就可以了。摆入盘中，放入蒸锅，水开上气蒸上8分钟。蒸好的汤汁不要浪费，直接倒入锅中，加入小半碗水，放盐鸡精调味，用水淀粉勾个薄芡，撒上红椒粒和葱花，开大火把芡汁煮至粘稠，再把芡汁浇在蒸好的白菜上。这道白菜酿肉就做好了。每天宅家不知道吃什么，可以关注我阿红，让您做菜不烦恼。非常感谢。第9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黄瓜买回来你就像我这样做，爽口又开胃，越吃越想吃。先把黄瓜1分为2， 2分为4，去掉中间的瓜瓤，再切成长条，撒上白色的盐抓拌均匀，腌制20分钟，杀出多余的水分，再倒入清水清洗掉咸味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您就点个关注吧。下次想吃不会做，随时可以找到我。沥干水分后，放姜片、蒜片、小米椒、洗好的香菜根，调味加生抽、陈醋、蚝油、白糖提鲜，再撒上黑黑的白芝麻、花椒、干辣椒，用热油炸香。趁黄瓜不注意浇在上面，翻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腌黄瓜简单又好吃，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10道，只要家里有鸡蛋和面粉，就可以做这样的小面包，外皮酥脆，里面拉丝，也不需要揉手套馍，做法真的特别简单，一看就会。碗中打入4个鸡蛋，50克白糖，30克食用油，给它搅拌均匀，再倒入400克普通面粉，加3克酵母，就不需要加水了。给它搅成这种絮状之后，再下手揉成面团，在一道案板上给它充分的揉匀，揉成光滑的面团，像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直接搓成长条，再分割成等份的小剂子，取一个剂子给它整理成圆形，再用掌根给它按压成饼状，盖上保鲜膜，发酵至体积变大，拿起来轻飘飘的就可以开始炸了。油温微热下锅炸，全程小火慢炸，要不停的给它翻面，使其受热均匀，炸至像这样金黄色，就可以捞出来控油了。外皮酥酥脆脆的，可好吃了。喜欢你也做起来吧。